Mi szybko. OK， 这场高嘉博呼声很高啊，表现好自己。进吧，进吧，能不能玩他？ 左路，这打脸，有点意思。 平常心，一个盾摆，哎 ，OK， 还是挺顽强的，但有点那劲儿，有点那斗劲儿。他真的有意志。26秒，26秒，26秒。比赛时间只有26秒钟，平常心，平常心。哎，一定要做完这个动作哦，这次还不错，差不多该出了。防他，防守，防守。13秒钟。 当时我想，完了，凉了，放归了，放归了吧。来，裁判告诉我这球有没有问题？三次罚球，罚球，罚球。然后回头，突然我就所有选手都冲上来。 一直摁我头，我就听见什么？为什么呀？然后说三罚，三次罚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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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打不了，这打不了。你前面耍高了，你没往里扑了呀？耍完你还这么耍，还不往里扑？这样进了就是逆袭了。这小子挺牛，还有那个劲儿。 是不是应该把他给选了？哎，还有一罚。
点的防。OK， 各位，各位。他妈选你，他选许坤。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最后一个罚球。来个自杀式的人。表演才艺来了。这哥们儿这个动作不太会打呀，有可能打爆了，打爆了。我想为所有学音乐的篮球爱好者证明，我要干掉所有看不起歌手的球员。这世界很酷。